Hello， 大家，你在做自媒体的路上，是不是常常觉得用的音效超没乐趣的，跟别人都一模一样？今天小毛带带来超香的东西，你在搜寻引擎上只要打 BandLab， 你就会发现这个神奇的东西。它这个平台啊，既不用花钱，也不用下载什么东西，不会占你电脑的容量。你只要去每个地方，然后登录，只要有 Google 账户，登录这个 BandLab。你就可以使用了。每个人都是音效大师，超强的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来讲讲这个东西是什么。你只要进入这个平台，然后看到这个右下角的地方，把它点出来。因为很多人应该觉得，我又不是学音乐的，我怎么可能会做音乐？直接懒人包送你，你会看到这个 pack。超级多懒人包组，然后你就随选，然后听一听。OK， 你觉得哦，这个是我要的，好像跟我做的音乐蛮风格类似的，那你就点进去，跟它相关，里面有使用到的，全都在这里，所以你就听。好，你觉得这个东西我会用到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就把它丢上来，然后你就可以做使用了，超方便的。然后有的人觉得，我不喜欢别人做好的，我想要自己弄。看右边这个 loop， 打个 jazz 也可以，然后就看成千上万不用钱的，超级多。而且神奇的是什么？你看滑鼠这样一直滑，永远滑不到底耶。所以放心，绝对不会不够用，绝对够你用。然后你就听。假如这个是你要的，一样丢上来，你就可以使用了，是不是超级简单？如果你还在为音效而烦恼，是不是赶快动手做看啊？大家快去玩起来，跟紧小毛带不会错过每一个免费又超香的好用平台哦，快去试试看吧！